我们要开始设置打板。菜单。确定中文。编辑花样。确定后。先找个次元点。移动到次元点。这是停帧位置吗？停帧位置，次元点停帧位置。确定。来确定。COD。然后 COD call 加按确定次元点。这就是次元点位置。啊，就是这个位置。好，接下来还要加一次。再做第二次。代码输入功能一，再确定，打开，然后打开才有信号。啊，这时候打开，确定，开了，这时候就打开了。啊，这就是这个脚踏板再踩一下。这时候脚踏板要踩一下。啊，这时候压块进来了，上压块进来了。这里点空速就转成空速。这时候改成为空速移动。起灯点。移动到起征点。好，到了起征点，确认位置。确认。好，确认位置，确定。选择直线。现在改成为缝制。直线，人字缝。好 ，OK， 直线缝，人字形。详细。细节部分进去。厚度、宽度。厚度就是人字缝的宽度。OK， 就是针距就是一针一针多少 OK， 自己设的啊。OK， 这个自己选。好。再确定。CL 是什么意思？啊？那个 CL 是什么意思？这个。哎，对。你们看，它这个是中间往两边分。哦，两边分。这个是往一边分，这个是一边分嘛。OK， 好。然后确定。确定。这就画个图就好了。好，来，这时候走个正方形。走位置。确认方块的位置。4个点。第3点。确定。在第3点的位置。COD。在第3点的位置的时候，要再按一次 COD。翻转压脚。要做压脚翻转。让它出来。确定。所以这时候压脚翻出来了，离开。再接着走。接着再继续走。好，这就结束。确定。封起来。好，结束了。哎，位置封起来。MUA。结束。结束。MUA 复写。重新档就重新档，改写就改写。改写。OK， 确定。写入。程式结束。准备好了。